说如果大家还没有看过，或者说你已经看过的话，我想的是一本非常特殊的小说，是在于第一个，在我们台湾的小说里面很少写到海这个主题，因为基本上我们不太熟悉海这个概念。就是如果问在座的各位，说真的，我们其实是有点害怕海，或是我们害怕接近海这个东西。那最吊诡的地方是在于，我们其实是海岛。可是我没有害怕海，所以我觉得这本小说就第一个是有它特殊的意义是在于它书写海这个少见的主题，然后第二个呢，它谈了爱情这件事情，而且是一个在我看来是一个非常纯爱的概念。我一直在期待说，哦天哪，我们男女主角两位都有情的这两位男女主角，是不是可以冒出什么样？就是说，比方说像我自己写的小说，就是让我看看你的床上。物欲横流的这个接触就没有没有，就是非常纯爱。那所以因此在石宇他有就说幕后黑手他在自序里面有写到，他说这本小说经历了8年的时间，在2006年实际上就已经完成，可他经历了8年的时间，不断经过投稿的尝试，一直不断的碰壁。那我觉得实际上第一点可以请他谈一下，在这8年当中的一个心情，就是说你如何。面对，特别是我看到他投稿30次，我真的是非常的佩服，因为我自己在就是说在之前的出版也有曾经碰壁的一个情况，可是我觉得可能是我是信心比较微弱的，碰壁1、2次我都觉得快不行了，所以因此我觉得他碰壁30次这个经验，待会也许可以跟我们大家一起聊一聊，就是从2006年横跨到2015年这个时间点，你自己怎么去看待这一部作品？就是我们在相隔这么久之后去回望它，然后第二个是你在这过程当中的心情的转折，也可以跟我们说明一下。谢谢大家今天来到现场哦。你真的很需要一瓶啤酒。对，虽然说事前真的都不紧张啦，然后可是实际上看到这么多朋友，然后来到这边，开始要谈这本书，其实心里还是有一点，算是紧张嘛。但是因为这本书本来就是我写的，所以里面的所有的情绪，还有就是里面的一些细节，我是最熟悉的人。那像刚刚耀仁老师说这本书其实完成到他现在在大家面前看到这个样子，我必须说里面的这个过程真的蛮难熬的，对。然后也许其实我可以很轻易的就在网络上就让它曝光，全文曝光这样。那我之前写了很多东西，绝大多数也都有在网络上曝光，所以。但是就这一本书，我一直觉得说，应该还是会有人要看吧。那这个心情是我觉得里面要讲的情绪，还有包括它包含的一些可能也许只是带过去的议题。我觉得是现在的人可能我们都太习惯了，但是你如果深究一下，说不定你可以发现说，其实这些东西也许我们身边都有，但它不是这么的简单。那我用一个很简单的故事来把这些议题带出来。那我没有去深入的描写，是因为我觉得它本来就是一个在夏天应该是轻松的一个话题，一个故事。那如果我把这一题只是用就是带过去的方式的话，也许看的人他自己会去做一些想象，然后他也许也会做一些自己的一些形式这样。那这8年的时间，当然那是指这一本书写完到出版的8年。可是这一本书，其实在2001年的时候，就是开始构想，就已经有想要写。那时候我还跟这一位我们这位国中同学，对，我们一起去到就是故事里面的小镇的那个原型的地方，我们去做取材。然后其实那时候就已经有在想说，到底要用什么样的方式把心里的故事说出来。所以其实不止8年了，对我来讲。就等于是10几年的时间。对。好，那既然你刚刚已经提到说你去取材的这个小镇，那我就会非常好奇啊，就是你当初怎么去发想这个故事？特别是我感觉你在书写上面是有所本啊，就
就是说应该是确实你有真的到某个地方去，然后因为我自己的经验值是小琉球那个地方，所以我一直把你的场景就是假设应该就是发生在小琉球类似这样的一个离岛的地方。那当然很可能你去考察的地方不是就是说不是我设想的那个，就是说东港外面的那个小琉球，所以也许你待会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你怎么去发想这个小说。然后另外是我看你在写作过程当中对于细节的处理非常的考究。比方说当然你自己说是作者自己的发明啊，比方说是那个踏浪，还有这个奔沙等等的。可是我觉得，也许是你真的在取材过程当中，从当地得到了这样一个灵感。那也许我想这个部分可以跟我们在座的读者做一个说明，也分享你的一个创作的心情。其实这一本书，就像老师刚才讲的，他书里面提到的一些。算是比较就是男主角他自己去定义的那些，像是踏浪啊、奔沙这种东西，其实取材自我自己的经验。就是小时候就是妈妈常带我去海边玩啊，然后去海边玩的时候，因为我不太会游泳，可是又喜欢玩水，那只能够在离水和就是离水比较近的地方，就是像近滩的地方玩。然后也许那时候跟着一起去玩的那些亲戚，他们都觉得说那样的距离太近。但是我自己这样子玩下来之后，反而就摸索出一个像是踏浪这个东西，就是很简单，只是浪花来的时候你跳起来，你不要被浪花的前缘打到这样子。然后像奔沙这个追这个金钱线的这个过程，其实也是小时候的经验。但是我是觉得说，这些取材的过程其实算是一个累积，从小到大，然后到现在，我慢慢把它融合在同一个故事里面。当然，它的由来不一样，有些是自己的经验，有些是想法，然后有一些是地点，从地点去延伸出来。所以你们当初是去哪边考察？其实如果说是以海边的话，其实是我妈的故乡新竹的海边，新海边。对，当然那边的海不是白色的，对，不是那边应该是那边还是白沙滩嘛？对，不是就还是沙滩，但它并不是沿滩。对。好，对不起啊，就是突然那个岔题了一下，因为那个怎么了？是哎，感恩，看到加乐啊，彩蛋加，好啊。这个是偶像级的标准，偶像级的规则。那个是3级生物科技全体员工竞赛。红到科技业去了。好激烈，好激烈呢！陈月雪不要吃醋。那个。没有，刚刚突然插题了，讲到那个新屋，那你讲一下你们当时候去，就是你当时候去考察的那个状态好了，因为我觉得新屋那个地方的海边，也许因为我相信大部分的人比较少去新屋或是观音那一带，那实际上那个地方呢是被国军预设，将来如果这个战争的时候呢，我们的敌方就是要从那边登陆，所以因此那里如果大家有空去那里的时候，那公路其实做非常笔直，很长啊，因为10军团在那个龙潭那个地方，所以他们就会直接从龙潭开拔到那个海边去跟他们作战。那为什么我会知道这些东西呢？因为我当年当兵是在那个钟爱庄，就观音那个钟爱庄那个地方，所以海风很大。你刚刚提到那个新屋，我就觉得还蛮有兴趣的，所以也许你可以谈一下，你当时候去那边做考察的一个经验。包括风的气味啊，还有沙的，就是说整个地理环境的一个情况，因为你呈现出来在我们的小说当中，你也写了这个岩洞，也写了这个非常细节的包括这个那个金钱蟹等等的，就是
让我看得出来你是下了功夫在做事前的准备啊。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也许可以再帮我们多提一点，就让我们读者，特别是我们来参与的读者，可以更进入这本小说内里的一个状态。我觉得可能是因为从小在新屋那边玩水的经验吧。我印象中，或者说我认为的海滩，就是要有盐滩、有沙滩，同时要有这样子的一个地方，那才叫做海滩。那像故事里面，它是白滩，它是一个很长，然后是一个沙很漂亮的地方，但是它就在它旁边一点的地方，也有那种沿岸的地方，可是那个沿岸的地形起伏可能还蛮大的。那新屋那个地方，其实它主要还是沙滩，但是在稍微出去一点的时候，会有一些算是石头吧，因为那边其实是产科啦，河吧，所以那边叫科可港。那个地方，在我的印象中，就是常常小时候去那边，然后踩在石头上，脚就被割伤了。然后我一直认为那样子的沙滩，那样子的海滩才是海滩该有的模样。所以在这个小说里面，我就把我喜欢的白沙，然后跟在那边小时候觉得很崎岖不平的沿滩的部分，然后把它做一个延伸，变成说小说里面出现那种地势很起伏很大的那种石头，像龙头岩这样子的地方。对。那至于说那边的，当然已经很久没有再回去新屋了啦。可是我一直记得那边的海岸风给我的感觉，其实比较像故事里面的第6章吧，就是乌云晴天那一章，就是下雨的那种感觉，我觉得一直比较像那样子。天顶上，对。好，这第6章大家可以看一下，第6章就是描述。我没记错的话，就是描述那个男女主角他们在雨中呢，就是特别是男主角去牵那个摩托车的那一个场景。对啊，那既然已经提了，就是说去取材的一个过程嘛，那也想也许可以谈一下，就特别是你在这本小说当中，你怎么去看待这个摆摊上的这些人，包括这个就是说几个主角啦，但主角就是双晴。这2位男女主角，还有包括那个阿嬷这个重要的角色。那当然你还有处理了一些，就是说，你自己在自序里面提到，就是一般的网络小说可能不会提，不会去触及的主题啊，比方说外籍新娘啊，比方说战争啊等等。那这个部分也许你也可以帮我们做一个分享，因为我觉得这个还蛮有意思的，特别是你写到那个外籍新娘这个部分的时候，因为我自己也有处理过类似的题材，所以。这个部分，也许你可以再多谈一点，就为什么要在一个纯爱小说里面加入一个这么沉重的议题？那我想这个其实是也许你有你特殊设计的一个出发点。就像刚刚耀远老师说的，这是一个纯爱的故事。对，其实也是一个蛮蠢的故事啦。蠢爱确实分成2种。对，然后当初之所以会被退稿30几次的原因，也就是因为在这个故事里面加入了这些元素。因为退我稿的出版社，其实真正有明确回应的大概就3、4间，然后这3、4间告诉我为什么退稿的时候，他都跟我说。这一个故事里面不应该出现那些题材，因为他说像油国的部分，那个战争历史的部分，他说太沉重，然后外配的部分，他也觉得说这个东西好像跟这个故事格格不入，然后他们都觉得我想要在一个纯爱故事里面加入这么多东西，他们不认为这个有所谓的市场性，然后认为纯爱小说应该就是很简单的。每个人可能看了之后就看到男女主角怎么样子的情爱纠葛，然后到最后绕了一圈还是在一起，故事结束。那但是我不觉得那是一个，我不觉得纯爱小说只可以这样子来做表现。那
像这里面我提到的这个故事啊，我把战争历史还有一些乡土文化，然后把它加进来，因为我觉得某些程度上代表了我对那一个年代，还有就是说对于那些人，包括我以前的记忆，把它做一个比较具象的呈现。那这些东西可能现在都很难见到，或者是已经消失了。那我觉得至少我透过文字，把那样子的一些情绪，然后还有一些曾经把它留下来。那我觉得其实它跟主轴纯爱男女主角之间的发展，男主角他的心体系多么的澎湃，然后女主角多么的直率这样子，我觉得是不冲突。对，因为男女主角他也许他们的线继续在发展，可是旁边的也继续在走他们日常的生活，对，就像我们的生活都一样。因为这个小说，如果大家去读的话，在我阅读的过程当中，我会觉得它是一个比较不属于，就是说这个一般我们是把这样的小说定位为一个类型小说的概念。那类型小说的话，就是主角的目标、主角的阻碍、主角的努力、主角的结果，然后结果通常我们会安排一场意外，意外之后呢，主角的目标会产生变化，最后就是结局。那这就是整个小说的一个架构。可在这个纯爱小说当中，我读起来啊，比较像是一幅画，非常适合在就是说夏天我们隔着一个落地窗的玻璃看出去的一幅画的那种感觉。那也因此我就会很想问说，你在处理这本小说的时候，跟你过去的小说的一个分别是什么？就我不知道你过去小说处理的一个状态是怎样，你是不是就像我刚刚提到的，写作的时候会有一个套式，或者说你是在这一部小说里面特别跳出来，把它变成一个像是诗一样的一个作品，或者说像是一个比较像是日常生活记录的一个状态的一个作品。就如果读习惯那种很强烈剧情的读者的话，很可能他在读你这本小说的时候，他会在阅读上可能会有一点比较不能，就是说比较可能他会有点新奇啊，就是因为他实在是比较，就是说比较自然一点的那种状态，就是没有那么多的设定伏笔等等的。那不知道你自己是怎么看这些事情？其实我觉得我还埋了蛮多钱的。我知道，我的意思是说，你埋了很多伏笔哦，包括那个屠刀老人、小屋啊等等的啊，甚至是孤岛传说，这个我们也都有看到。如果大家没有读，赶快读，那其实蛮感人的哦，非常感人。就讲那个屠刀老人的时候，我觉得实际上是蛮悲伤的一个故事。那我意思是说，不知道你过去处理小说的一个状态是怎样，是不是也是像这本一样这么的像是就是说无事之事的那种感觉？我过去写的小说其实比较偏校园，那校园的题材其实很难去做延伸啊，因为小说的故事跟校园的故事，你要么就是因为学校里面就是打工嘛，打工的地方。可是我之前写的两本校园题材，其实都是发生在宿舍，但是那也算是一个校园的延伸。那在校园题材的话，你能去做的尝试就很有限，因为可能场景先被局限。那场景局限的情况下，男女主角的一些发展，可能也都不落俗套。大家可能你看着前面，你甚至不用看到中间，你就知道后来会发生什么事情。那我写这个的时候，我刻意把它拉到海边来的时候，因为我觉得海边可以有无限可能，它可以发生很多事情，它可以发生很多很快乐的事情，但是也可能会有很多悲伤的事情。那我觉得拉到海边来写之后，突然间我眼前可以写和我想要表达的东西变宽。那之前我可能真的只是为了我必须要在学校这个题材里面去描述一些可能那个年纪有的一些说是无病呻吟也好，可是来到海边这边之后，
觉得除了我描写的东西变宽广之外，我可以我的想象被拉得很远，然后它直接就触动到我以前对于我一直想要写但是无法表达出来的这些废弃或者一些思想，就直接全部把它拉进去。那当然这样全部拉进的时候也是经过挣扎的啦，因为我会刚开始的时候会觉得说，也许这样全部拉进来会不会太杂？因为里面包含太多东西。那我也很担心我没有办法把每一个点都处理好。那一旦只要有一个点它没有被清楚的写到的时候，它可能会变成一个遗憾。其实这本小说它最初的原先字数是9万字，然后后来经过2次的修补，变成现在的12万字。其实9万字那时候刚写完之后，我真的觉得很遗憾，因为我觉得我好像还有很多东西要写，还有很多细节可以把它写上去，但是不知道为什么那时候感觉就到那里。可是后来的那3万字是经过了2、3年之后，然后一个机缘下，我觉得我那个时候可能多了一些题目吧，然后把后来当初没有写的那些东西再把它读进去，所以就变成像现在看到这样。那既然你提到那个2、3年之后的题目，然后就说那个后来2、3万字补上去的题目，然后再回归到我们这本小说，我们这本小说基本上是在谈爱情这件事嘛。大家会不会太严肃了？都没有吃东西，有没有？放轻松，放轻松，好不好？就是严肃就交给我们就好了，严肃就好了。然后你们要放轻松，好，你们要放轻松。你要来，然后那个不然没有人拿，快点。那个什么，就是说那因此就是说在这本小说里面处理的既然是爱情，然后刚刚呢，因为我一进来啊，就这个我们美女就跑过来跟他咬耳朵，然后我就说问他说，那这位是不是你女朋友？说是，所以因此呢，可是这样会不会不准？就是因为我要在这里问他，对于就是说你在处理爱情里面表达，在这本小说里面是一个纯爱的概念。那不知道说你自己本身一个爱情观的，就是说你爱情观的概念是什么？哦，好想听哦。好，我觉得我自己本身的爱情观还蛮笨的啦，我觉得还蛮笨的，就是当然在还没有确定一段感情之前，可能我会有很多应该有和不该有的想象。可是我觉得，但比如应该有是什么，还有不应该有，你就讲得太抽象，要具象一点。就比如还没有在一起的时候，你会觉得说，如果跟这个女生手牵手走在路上，然后或者一起去看电影，那种感觉是什么？因为还没有过，所以你会期待，你会希望那个画面变真的。然后不该有的事情，当然是更邪恶一点的，你回去就好了。对，可是当一段关系变成固定的、稳定了之后，就是变成说，我会觉得我某方面来讲，男主角的心态跟我心态有点像，就是会变成我会一直希望去为他做什么，对，然后那个为他做什么的这个东西可以包含很多，那这个东西。我觉得很难去很直接的说出来，但是会在所有生活的一些细节中，就去想办法去做过，即使那可能不是对方需要。好，那我们第一阶段是不是？对，第一个阶段先到这边告一个段落。我们谢谢耀文老师。休息一下，我们大概5分钟以后我们开始哦。那